工具人从来不会抱持着对方会有所回应的想法，他们只希望对方给自己有付出的机会。翻成白话文就是说，你不喜欢我没关系，但是你不要阻止我喜欢你。我是洪小浩，今年17岁，但是已经被打枪了18次。我自己觉得啊，说身高有身高，说长相也不错啊。到底为什么我现在还是单身呢？所以我的愿望就是提早脱乳。哎，洪江浩，我昨天看到你跟郑英文一起回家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刚好经过而已啊。哪有啊？大家都看得出来，你对他感觉是不一样啊。大家好，我是郑英文，我现在男朋友是别校的校草，到现在我交过不对，是13个男朋友，而且最近洪小浩对我好好哦，他是不是喜欢我啊？有他在真好。对啊，你的蛋饼跟中冰奶。这是蛋饼跟中冰奶吗？这不对啊是垃圾跟破吗？啊，我拿错包了，这好像是我吃完的。你到底在冲啥？会。还是我等一下去我都是帮你买。好啦好啦，拿走啦，好恶哦、哎，洪小浩，郑英文。你有没有带钱？没有怎么了吗？你可以帮我买东西吃吗？你要什么？我要1瓶红茶，还要1根热狗。等一下，我还要一个牛奶巧酥雪糕。那我回教室拿钱，再去帮你买。好啊，好谢谢。拜拜洪小浩，怎么了吗？我明后天要出去玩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抄笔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谢谢你，人最好。不用谢谢我啦，你这样我听得很腻哎。可是你人真的很好啊，以后谁当你女朋友应该很幸福哦。就那些笔记都是你帮我抄的吗？对啊。你好细心啊，连考什么都帮我写好了，谢谢。不要这样说啦，抽奖式笔记我反而印象更深刻啊。可是我真的欠你好大的人情哦。刘群，哎，怎样？你知道郑英文最近怎么了吗？她昨天跟她男朋友分手，真假？太扯了吧！而且就在生日当天呢，对啊，昨天不是他生日会不会是吗？故意的？而且听说他早就跟那个学妹早就来往，学妹结果他真的偷偷来，哎，原来是这样啊，太夸张了真的很夸张哎。太夸张了。郑英文，5点半你怎么还没回家？对啊，我在等人啊。你可不可以帮我背书包？好啊。谢谢。然后我跟你说，就是这几个月给我纸条都有收到，你真的是一个暖男呢。真的好，你能从悲伤里面走出来，我也很替你高兴啊。我偷偷跟你说，最近交了一个新男朋友，他就在那边。苏小姐，宝贝，你在那边等我，我等下去找你。你可以陪我去找他吗？好啊，走吧。